演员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王传君演的诈骗头子被观众调侃不像演的，随后王传君现场喊话女儿，宝宝爸爸是好人，摸着张艺兴的海报说对不起，爱你爱你，还现场给艺人小太阳王鹤棣打起了歌，带你出去兜兜风，然后一起去海边月光下跳舞，哎对，打个歌打个歌，歌的气泡音真的很松弛啊，有些人你想到就会很快乐。